你干什么？不要！别动！跟我回去。你要是哭了，我可没空送你去医院。别闹！放开我，元帅！你放开我，元帅！放开我！别闹！元帅，你放开我！放放开！放当心！ 别拍了！你们谁在拍？我告他侵犯隐私。走！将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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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将军。 他是严重的先天性眼泪过敏症，需要立刻用低分子右糖酐加入百分之五到百分之十的葡萄糖液做静脉注射。哎，你还挺了解，我是他朋友。不好意思，样属不可以进去。 这什么啊？这么光秃，一张正脸都没有。被保护的也太好了吧？聊什么呢？哎，苏助理，你昨天不是陪袁总去 B U I 酒会了吗？有没有看到什么？不是，我一到酒会就被老袁拉去跟各种公司没关系打交道了呀。你跟袁总关系这么好，知道他有个神秘女友吗？他昨天自己都承认了，对吧？女朋友啊。啊 不是，这连脸都看不见，就戴个发夹，这能认出什么呀？哎，连你都不知道，看来我们袁总把这小女友藏的是够深的喽。哎，你们太八卦了啊！都那么喜欢当狗仔，不如尽快腾位子吧。立刻删掉所有照片，不要让我在公司再听到这些乱七八糟的八卦。站着干嘛？ 喜事你也不跟我分享分享，我还是听他们八卦才知道的。哟，眼角含春，眉梢带喜，看来你这万年老铁树要开花了啊！哟，这就是那铁花吧？我看了一天了，再看的眼里拔不出来。 你要实在喜欢人家呀，就把人家给招回来。毕竟咱们 M H 也不缺这么一个位置。近水楼台先得月。我看你是工作严重不饱和了吧？行呀，既然你这么闲，把这些资料全部重新复核一遍。不是老大，我才刚整理完一遍、啊，学会顶嘴了是吗？ 近水楼台先得月。